喂，即马要来教恁讲好诶雨伞网吼，因为我无赞成用原子网啊，就是流刺网去掠鱼啊。但是有足侪人咧钓鱼诶时阵，伊就是要掠鱼啊吼。咱掠鱼诶工具是我有足侪种，但是今仔要来甲恁讲雨伞网会好歹吼。来，咱只看到即个雨伞网，伊诶工具，伊就是遮尔简单吼。伊这灯开无，毋是像迄雨伞头。雨伞头的2000就海呀吼，雨伞头的2000就海呀，吼伊这是独立管塑胶，所以这较耐用，这较耐用。过来伊要安怎使用？来，吼，你咧，这个骨仔甲塞落，这骨仔塞落，你有伊这个有附锁啊吼，伊这个附锁啊是附安尼锁啊，吼，这个长度的锁啊吼。这几啊米咧，你放心，这足侪米诶吼，这足侪米诶。用来了，你甲线锁啊绑咧这支骨仔里，锁啊绑咧这支骨仔里，你莫小想讲绑这一条吼，因为这细头，吼啊，因为进前卖雨伞网，伊这头足够长吼，足够掰开诶，掰开就捡到伊啊。过来进前卖雨伞网，伊拢伫这个所在吼，做一条拉链，才遮宽尔。你扭开鱼啊，根本就倒袂出来吼！你扭开鱼啊，根本就倒袂出来。即马新的雨伞网，因为旧的雨伞网，伊的大小嘛无即支的大，吼，伊大小嘛无即支的大，吼，啊，牛鱼草卖一个182块。即支雨伞网，伊遮下骹甲你开一个岛，下骹开岛吼，是安那？因为你钓鱼啊了后，吼，你先放平平。钓鱼啊了，甲切落迄个岛，用倒的就好啊，吼，用倒的就好啊。你要放了伊进前吼，伊的料底是伫遮吼，进前料底是伫涂骹，所以味探袂出去。即摆料底伫顶悬，料底伫顶悬吼，味探会出去。然后你要隔离的，你要煎了时，就是冲入去，吼，甲料煎入去了，照一个锁啊，锁完，锁完了，甲料吊咧内底。啊，这迄落钱仔甲剪起来就好啊，吼！这个钱仔是按键式的钱仔吼，都热咧就会缩一啦，吼，热咧就会缩一啦，吼。然后钓鱼落落来即支，伊你啊切落来这网底仔内底，吼，切落来甲倒出来。啊，要用的时网底仔你就是甲绑咧，吼，甲绑起来，安尼啊，即支雨伞网，来你先放涂骹远看吼。这支雨伞网大概啊，就是1尺2尺，大概就是3尺宽，吼，大概伊这地装是1尺啦，吼，大概就是3尺宽的大小，吼，大概3尺宽的大小，这是上新的雨伞网，2468空的吼，8空的，感谢各位。